包青天之七侠五义的故事是电视剧的热门剧本，近来由陈妍希的男友陈晓主演的《五鼠闹东京》是最热门的话题之一，因为这出剧的特效实在太假了。展昭这剑前耍的可是墨汁，你看懂了吗？还有蜡烛漫天飞舞的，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形容。如果觉得这样真的太假，看不下去，离谱的还在后头。剧中一个大叔进房间，动作相当粗鲁，血象飞溅。但是绿毛，这接出来的是枸杞啊，还一粒粒的在镜头前跳动。没看错，是枸杞，吃的枸杞。离谱的用枸杞代替血浆的特效，连男主角的陈晓自己都看不下去，在微博晒出用枸杞拼成的老鼠图案，另一张用枸杞摆在眼角和嘴边，全是七窍流血，自嘲是白雪公主七窍流血图，让这出剧不管好不好看，至少雷出了名堂，雷出了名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